简洁明亮的装潢充分吸引消费者的目光，更不用说那一颗一颗闪亮亮的珠宝跟别具巧思的设计。品牌设计师同时也是总监跟创办人的林晓彤说起了自家品牌珠宝，他强调情感面的连结是独一无二的。珠宝本来就是很有价值的东西，可是除此价值之外，它应该跟佩戴者之间产生怎么样的情感连结，那在的应该是创建珠宝本身价值之外的价值。那品牌是有温度的，我们把在地文化生活记忆反映在设计里面，可能是一种共鸣，所以我们在拓展海外市场的时候，他们都可以看到我们台湾品牌的能量跟差异性。除了设计巧夺天工，多次获得珠宝设计肯定，另外赋予珠宝不同的生命也是品牌的价值之一，像是随遇而安系列就是最好的例子。整个玉石文化的雕工环境已经是历代传下来了，那我们要创新来讲，你必须从头开始重新的去研究材料的取得、开采到雕刻，它都是一个新的不同的路径。就像我们玉石里面的那个玉熊，我举个例，当你手举起来的部分，其他周边的玉都要剔除掉，那这是一种很大的材料的一个浪费。所以在传统的部分，他们会把很多的部分取到最大化，所以就很难创新，那就是一种技艺的传承而已。那我们现在把玉重新去看，从情感面的连结，我们赋予它新的面貌。只是有设计感又是珠宝，价格当然不菲，像是这个镶满钻石的星星跟翡翠小熊，要价17万，还真不是一般人能够负担得起的。但看上了新竹消费力而拓点，业者仍然展示了满满的决心跟信心。凯博新竹陈洛怡、洪蔡文琪采访报道。